各位护法幸福，大家新春吉祥！大家会挡到他们啦。那我前面一定会站起来。欢迎大家回到佛陀纪念馆，欣赏今天的烟火秀，为自己点亮新年的新气象。在今天释放烟火之前，我们感谢今天赞助护持烟火的功德主。今天赞助的功德主是国际佛光会中华总会。我们感谢护法信众的护持，点亮烟火，让我们带来新年的新希望。今年我们烟火的主题是光照大千。我们希望所有现场来宾朋友们在欣赏烟火的同时，也要发愿，让我们点亮自己的心灯，让光光不尽，照遍3000大千世界。现在就让我们一起倒数，来点亮今天最灿烂的烟火。让我们大家一起来，5、4、3。
持下，新的一年都能够如眼前的烟火一般灿烂耀眼，更祈愿我们点亮自己的心灯，让自心和悦，家庭和顺，人我和气，社会和谐，世界和平。让我们一同给人信心，给人欢喜，给人希望，给人方便，共同创造无限的幸福与安乐。我只拍到那个小孩子，好不好？站那么高。财神中长星云大师要我们每一个人做自己的贵人，让我们再一次以热烈的掌声感谢我们今天有这么善美的因缘，齐聚在佛光大佛的座前，祝福大家新的一年。